好，现在在我身边的是刚刚为我们颁发了最受传媒关注我们动画电影的颁奖嘉宾陈松伶，欢迎您。谢谢。那我们知道刚刚你也有跟我说是平时非常喜欢看动画片。太喜欢了，就是平常的看动画片，因为它会给你很积极向上的一个感觉，而且永远动画片它的结局就是让你觉得啊，人生不过如此，也可以很开心，所以基本上所有动画片我都看。嗯，那这次颁奖的这个新神榜啊，哪吒有没有说看过？我有看过，就我觉得太厉害了，就我刚刚所说的，我刚入行的时候其实是唱过很多动画片的歌，然后看到以前动画片跟现在国产的动画片那个的差别实在进步太大了，所以这个是我们真的要为自己骄傲也为自己加油。那其实在我们获奖的这部影片以及我们这两年大家都非常喜欢的这个动画电影当中，您觉得哪方面是我们现在国产动画做的比以前好的地方？那个特效啊，特技啊，还有就是它的真的真实度已经越来越好，越来越精良，可想而知我们的就是国家的科技进步可大了。那我觉得下一次可以找我去配音。喂，好啊，可以期待一下导演们。我可以做一个有港普的哪吒。对，来可以说来自我们香港的。对，我也来自香港的哪吒。也是非常期待。那之后的话，比如说我们假如说对我们的国产动画有一些期待的话，您最期待哪些方面可以做得更好？我觉得可以配就是音乐方面可以再灵动一点。那我也可以唱主题曲真的哈，这20年后又再唱主题曲挺好的，动画片很开心。对，其实也感觉到，感觉你好像自己在找工作。没有，感觉您好像虽然是颁奖给了我们的剧组，但您比他们还开心。对对对，确实是因为看到动画片其实是我们在电影里面不可缺少的一环，就是除了我们给到自己一些现实的题材，爱情的题材，其实在动画片里面的元素会更那个，就是想象力会更广泛，更丰富，所以一定要在这方面加油。对，我们也是非常期待之后在我们的国产动画片里面能够听到松伶姐的演唱，好不好？好好好，完全没问题。OK， 最后可不可以用我们家乡话给中国动画加油？中国动画加油，好吗？一二三，加油！加油！中国动画加油，好吗？一二三，中国动画加油！